的世界是快乐源泉，小孩的梦最新鲜，白天晚上做不完，脑中的大鼓老魔法，梦想的世界是快乐源泉。呼噜呼噜呼噜呼！可乐，找小精灵什么事儿啊？小孩丫丫呢？哎呀，哎呀呀，去当可凡的表妹了，笑一笑再工作。那算了，不等他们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个新朋友。啊，可乐，把小精灵的秘密告诉别人了？不是别人，我说的朋友是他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嘿，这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机器狗，我从小区垃圾箱旁边捡到的，不错吧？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会说话呀？机器狗好。这是小精灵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机器狗很友好，小精灵喜欢机器狗，应该找点礼物送给机器狗。什么礼物？不知道，也不知道什么礼物，但是可以先找点好吃的。对，你提醒了我，等着。机器狗是可乐的好朋友，小精灵又是机器狗的好朋友，现在大家都是好朋友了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为什么？小精灵都是可乐的好朋友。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，不可以这么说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要干什么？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可乐，救命啊！太冷了！不知道一定是在睡觉，不知道没有睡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都没猜，那我等会儿吧。这笑一笑，给了我这么一个装置，也不告诉我怎么用，这么多钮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你怎么也来了？哎呀呀，现在是可凡的表妹，表妹当然要跟着表哥。哎呀呀，真棒！洋洋，洋洋你来啦！哎呀呀，洋洋今天穿的衣服怎么了？哎呀，你别听他瞎说，你洋洋，坐。原来名单你好了吗？啊，名单你好了。你看行吗？哎呀呀，怎么了？有没有哎呀呀的名？哎呀，没有你。你看行吗，洋洋？哎呀呀，又怎么了你？洋洋的发卡太好看了，能不能给哎呀呀戴戴？啊，这是我的吉祥符。为什么是吉祥符？因为是奶奶留给我的礼物。那能不能借哎呀呀戴两天？你怎么能借呢？你不都有一个大衣柜的发卡了吗？一个大衣柜里没有那个。哎呀呀就戴2天，保证不能换。不这啊，行，那你还得保证立刻马上的消失在这个房间，好吗？哎呀，保证。洋洋，那你看这个，你能不能都借给他戴2天？就2天。那好吧。谢谢洋洋，谢谢洋洋。给你，是，柯老师。柯老师好。你们好，干嘛呢？这位同学是。哎呀呀。哎呀，什么呀？柯老师，她呢是我的表妹，她就叫哎呀呀。哎呀，表妹。好，你们继续，我过来拿一下我的3角板。好，您拿吧。这是什么东西？
哦，这个呀，这个是我的科学课的作业，期末考试就考它了。作业？这是你做的？啊，是我做的，我做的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金属探测器。金属探测器？怎么探？给我看看。给您看看，可以啊。好啊，这个怎么？这3个钮是哪？啊，就是它。讲台也能吸住，我还得练习如何控制它。柯老师怎么站屁股上了？我年轻的时候当兵受过伤，我身体里头现在还有一根铁钉，快点把它拔掉！帮忙！干嘛呢？帮忙啊！快！不知道，好吃的来了。可乐，机器狗袭击小精灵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眼睛会发光，可乐不能成为机器狗的好朋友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不知道，你看看，这只机器狗把你当朋友，可你却可乐就是不能成为机器狗的好朋友。为什么？我看你是看我有了新朋友嫉妒吧。可乐，这机器狗的。怎么了？这是？可乐，机器狗眼睛会发激光，打烂了笔筒。怎么会呢？机器狗这么要好，肯定不像你说的那样。救命啊！我怎么了？可乐，机器狗袭击不知道，打烂了字典。啊？不知道。你说是机器狗打烂了字典，你有什么证据吗？机器狗的眼睛会发光。机器狗的眼睛本来就会发光，就是机器狗干的。不知道，耍赖可是不管用的。我看是你做了坏事，诬赖机器狗。可乐这是在诬陷不知道伤心了，不知道秒睡。还在这儿呢？啊，我马上就去，你先去吧。演出就要开始了，你快点哈。洋洋，我借来了。发卡呢？我一会儿上台要带发卡。哎呀，发卡呢？发卡丢了。啊！洋洋别生气，哎呀，给洋洋好多发卡。可是那个发卡对我来说很重要。不就是一个发卡吗？哎呀，今天是来看彩排的，洋洋应该先带哎呀去看彩排。你太自私了啊！什么是自私啊？那是我奶奶留给我的纪念，唯一的。哎，洋洋，你别走啊！不知道。可乐呼唤小精灵。不知道的。不知道，最近心情不太好，总在睡觉。心情不好的应该是我吧？你看看他给我弄的，你看看，哎呀！可乐为什么觉得这些事不知道干的？除了他，还能有谁？他就是为了不让我和机器狗成为好朋友，他技术性还真强。哼！可乐误会不知道了。笑一笑发现，这些全都是机器狗看的。机器狗？不可能！嫉妒心强的是机器狗。笑笑发现啊，只要是可乐喜欢什么，机器狗就破坏什么。啊？真的？可乐不相信。笑笑
证明给可乐看。可乐不信任，不知道很伤心。不知道，如果我误会了你，自然会向你道歉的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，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。哎呦，要说朋友啊，可乐最好的朋友那是小熊。机器狗才是可乐的最好的朋友。小熊是，因为可乐每天晚上抱的都是小熊睡觉，从来没有抱过机器狗。可乐应该抱着机器狗。可惜可乐每天晚上抱的都是小熊，不是机器狗。他都救我！哎，不知道，哎，快来！哎呀，不知道，快来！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熊不仅是可乐的朋友。太可怕了！怎么会这样？不知道在做梦，不知道一定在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哎，不知道！哎，不知道吃的不能睡呀，不知道。哎呀，你确定是把头巾扔到这儿了？应该是这个垃圾桶。啊，好好的头巾，你说你干嘛给扔了呀？刮大风，上面落了好多叶子和土。喷天上去了！你确定头巾和发卡放在一起了吗？哎呀呀，不确定，是可凡让哎呀想什么时候碰过头，哎呀记得只有摘头巾的时候碰过头。算了，那赶紧的吧。赶紧干嘛？翻垃圾桶啊！哎呀，怎么可能翻垃圾桶啊？因为是你弄丢人家洋洋的发卡的呀。那哎呀也没有翻垃圾的衣服呀。不是你这是自私的多！哎呦，喷天上去了！可凡是洋洋的朋友，那哎呀也是。哎呀想到穿什么了？爸爸库卡，妈妈露拉，呼噜呼噜呼噜呼。哎呀真棒！爸爸库卡，妈妈露拉，呼噜呼噜呼噜呼。可乐，看见机器狗了吗？嘘。让我来。看小笑。看不知道的哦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仅是可乐的朋友。
太可怕了！不知道一定是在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哎呀！小现在怎么办？笑一笑掩护可乐，可乐取出机器狗的电池。电池？我怎么没想到？开始。伟大的国王，小精灵为可乐而战！笑，机器狗没有电池。啊？难道是外星狗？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洋洋的发卡。找着了。你们找着发卡了？在哪儿找到的？当然是垃圾堆。你看，你去翻垃圾堆了？确切的说，我们还钻了垃圾桶，就为了找发卡。我们不光找到了发卡，我们还找到了2个易拉罐、8个啤酒瓶的盖，还有一个卡在螃蟹壳里的沙丁鱼罐头。呀，在垃圾桶里待了2个白日梦那么长时间，呀不能成为洋洋的朋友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呀真的很脏，呀回家洗澡，呀觉得鞋里面有东西在动。呀，谢谢你。洋洋，呀真的很臭。没关系，谢谢你。洋洋，我也很臭。快，小心！你觉得笑能行吗？不知道啊。机器狗，快投降吧！快向小精灵和可乐道歉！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到底是什么地方出了问题？伟大的国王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机器狗太厉害了，不知道确实是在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不知道，你现在不能睡呀！走吧。可乐，呼噜呼噜呼！可乐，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机器狗呢？机器狗好像坏了。可乐打败了外星生物，可乐拯救了小精灵。我打败了外星生物。机器狗来了！机器狗。这样好吗？太可怕了！外星生物必须扔掉。
我是你的好朋友。哎呀！太可怕了！